若最的心愿清单是。他会不会咬我的脚？他把头转过去了，他在嫌弃你。你真是在危险的边缘疯狂试探。对，他真的很。什么味儿啊？啥味儿啊？这位女艺人的脚被一只羊驼嫌弃了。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。什么？给吓我一大跳，我以为它咬我脚趾头。挺下边的。亲上去了。然后，快点把它抱出来！这是我爸最喜欢的狗。来来来，我在这边来。他想出来玩，好像。他像面包卷儿、蛋糕卷儿。你出来，来，不是他卡在那儿。穿鞋。很有感觉，你要吃它。孩子还小，你别这样对他。世间太险恶了。有牙吗？有牙。哎呀，小牙，老小了的牙。哎呀，好可爱。哎呦，哎呦呦，咬人是不是？是不是咬人？是不是咬人？告诉你，我可不让着你啊！好可爱哟。他说你不对劲，你不是我的味儿。真香啊！哎呀，我们先拍了啊，就这样了，晚安。太可爱了吧，今天。